很多时刻，为了与聚会，我们通过泰山交流，都很要分开。后续我们一定团结协作，精心操作，圆满完成各项任务，努力探索浩瀚宇宙。感谢大家对郑州第三村子的支持和关爱，我们一定突破过往，尽好为人民好心。北京明白，祝贺你们成功完成首次镜像交会对接，顺利进入空间站组合体，你们辛苦了！预祝再回半年